来了啊！这个是蒙迪欧新款的啊。看到没有？这个应该是 B 级车吧？蒙迪欧是 B 级车吗？是 A 加轿车还是 B 级车？哇，可以哦，可以哦，可以哦，这有压力的。哇，可以哦。哎，这看样子这有句话怎么说的？这第一把上去真的是运气哦。这第一把上去可能是运气，大哥。别人说，他说这第一把上去可能是运气。运气吗？我是他抓比高。哎，干拔起步。你原地起直拔。挂一档。重新来一把。重新来一把，好，重新来一把。打把 ESP 关了。刚才第一把上去了啊，没拍到，现在重新给它拍一下。哎，别说，挺漂亮的这个车，你看，这个红色这个颜色还是挺那个的。好，等一下，等我组上去啊！来吧。哇，可以哦，可以哦。有压力的吧？哇，可以啊。登顶了啊！他刚才那几把打方向差点掉到沟里面去了。现在大哥要表演直拔啊！从那边下去嘛？哎，从这边，从外面，我教你。哎，慢点，对，注意一下。好，方向回直，打直方向，对，走。哎呀，别刺我看一下这个蒙迪欧啊，直拔表现怎么样啊？2.07的。我跟大哥讲一下啊，什么叫直拔啊？大哥，你先把头调过来。开几年过后啊？开到30年过后啊？哪个是吧？哎呀，那不。看一下这个啊，来，大哥，我跟你讲一下什么叫直拔啊。我跟你讲一下哈，我这个人呢走到这里了啊，好，这个位置停到这里，把车停到这里，停住，然后再半步起步，就是直拔。好，试一下。就330还不够吗？双涡轮增压的你还要多大？好，来了啊。那有适合去玩的，玩重度的，像我们。试一下，可以，先开上来。你只要改哪个重度都不能玩。去那种玩，你要是正常代步的话，又太不适合了。那就330可以啊，330就是因为只适合这个玩嘛。谁说的？那么大，要V6的，开玩笑，瞎讲。哎，那你叫我买，我100%买330，我不买330。真的，我跟你说了，买车你要记住以后，只能往排量大的买。你相信我，越开你才感觉越刺激。好。你改天不相信了，你再去开你那个。好。再往前走一点点。你都不想开了。再往前还没到一半。半天。好，就这个位置，现在就直拔。不动。哎。ESP 关了没有？
把 ESP 关了，挂 M1 档，把防滑关掉，开运动档啊，然后地板油，剩下的就交给长安福特。开 M1，哎，运动档，地球最强模式，起飞模式。牵引力是不是？对，就是牵引力。对，牵引力关掉，运动模式。对，然后挂 M1 手动模式，手动1档。反正你要把模式没调好。这什么情况啊？他们都说鸿福的车是从小梅沙冲过来的，啊？现在关了。不能说有难度，大哥，你要记住，除了奇瑞的车，其他的车都可以直拔，只有奇瑞的车才冲。你要在这里开，退一点点再试一下。你要记住啊，只有奇瑞的两驱才冲，其他所有的车都可以直拔。你不相信？你看你直接看公屏，你看公屏呢？你看是不是除了鸿福的车才冲？有点困难了。是，这还是有点困难。那不是动力问题，是这个轮子在这里。坡也太陡了，不得不说这个坡太陡了。走搞上去，从那里下去试一下，把你那个蓝色的打头。行了，大哥，你倒下去吧，再倒一点起步，倒下去吧。对，倒。回方向。直播间大哥啊，你们一定要记住啊，只有奇瑞的车好，现在起啊，只有奇瑞这两个字，现在这个品牌的车只能冲上来。哎呀，这什么情况？大哥也是这样啊，这个啊！把限滑打开，好，停，就这样，把限滑打开。你们要记住啊，冲上来是很丢人的一件事情，千万不能冲啊，千万不能冲。可以的，你把限滑打开，起步。哎，我这直播间为什么这些小可爱不说话呢？这直播间的小可爱呢？不是说鸿福的车是从小梅沙还是大梅沙冲过来的吗？对，这一下一脚踩那么猛的话，它一下它就原地打滑了。那你比我那个差，我操，我骑在这里还起码能起步，我操。老表，你又开始了，拿过来，新月给这个长安福特上一课。你来不来把这赶紧，那停半坡。我是上不去，但是我起码能动一下。这给我开一把。你再试一把。试一下。对呀。真的。再试一把。慢慢来，我给你双手，慢慢来，试一下。这没办法啊，这直拔干不上去，直拔还是失败啊。我看一下你在中途那种上不来的那种感觉什么样的，我想试一下。我现在感觉。撤退了啊，直拔不行。